真没想到，这两个人居然搞到一起去了，哈哈，越来越有意思了。这次我非把他们和魏忠贤挑起来，都跟你死血刀，在我身上留下多道伤口。以你的资质，一定可以找到破解他招数的破绽。这血刀是谁？他是……你想告诉我什么？吴秘书。 干的好事，放心吧，我会去替你报仇的。什么？你说叶红影居然还活着，而且还和那个老匹夫搅到了一起？是的，的确如此。而且这次刺杀孙伯瑜不成。 都是叶红影从中作梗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叶红影三番两次跟本座作对？啊？难道他一点也不顾及往日跟本座的父子之情吗？9千岁，这孙伯瑜是当今皇上的殿前宠臣，而这叶红影。 知道的事情又太多，如果他们二人联手，在皇上面前搬弄是非，恐怕……哼，没有真凭实据，他就是到天王老子那儿告状，也奈何不了本座。啊，是啊，没有真凭实据，谁也奈何不了您。可是9千岁，行了，本座想一个人静一静，吩咐下人。 备酒菜到我房间。遵命。说的没错，没有证据，就是天王老子也奈何不了你。不过，万一这真凭实据被人给拿出来了呢？你还能一手遮天吗？什么？又有人要害老爷？ 而且还是在大街上，一定是那魏忠贤派来的人。这个狗贼，简直是目无王法，无法无天。姐姐，那英雄哥哥呢？英雄哥哥怎么没跟你们在一块儿啊？刚才太混乱了，我们走散了。那怎么办啊？英雄哥哥会不会遇到危险？我现在就找他去。不行。 我绝对不能让你去，太危险了。可是姑姑，说什么都没用。你是杨家唯一的血脉，我绝对不能让你有任何意外。青儿，咱们就在府里等等吧。红影武功高强，相信他一定会平安脱险的。 同人，真人面前不说假话。从我见你们第一眼开始，我就认出你们来了。咱们在折剑山庄见过面，对吗？不会吧？我不认识你，我才第一次见你。对呀，什么山庄的，我们没去过，不知道。嗯。有没有认错？你们心里有数。
虽然我不知道你们究竟怎么进了这里，但我想我可以帮你们。你越说我们越糊涂了。唉，我就是怕你们两个糊涂，所以特意指点你们一下。在9000岁的府里面有个密室，密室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铁盒，铁盒里面有一份名册。真的有密室啊？密室在哪儿啊？那个密室里面机关重重，一般人是进不去的。如果硬闯，触动了机关，必死无疑。真的那么可怕？那当然，我们是同路人。不过我要提醒你们的是，到9000岁的卧室里去偷龙袍和皇冠，可比去密室里偷铁盒要容易多了。我们两个真的不明白你想说什么呀？你把我所说的话告诉叶红影，就什么都明白了。相公，他是不是知道咱们俩要偷龙袍的事情了？难道他真是同路中人？如果不是同路中人，他肯定不会放过他们俩的。接下来怎么办？努一把，我们先去卧室看看，跟不跟我？好，我先把你出去。啊？不是，我们俩一块儿。你们俩来的正好，都找你们半天了，去哪儿了？我们去柴房。柴房，怎么又是柴房？大白天的去柴房干什么？赶紧的，把这2壶酒啊送到9000岁房里头，记住了啊，好好伺候着。嘿嘿。哎，来，来呀！这本座满上啊！本来是满的，你这个弄洒了。来，快9000岁，快点的。喝，满了，满的，快洒出来了都，快赶紧的，喝，满了，干啊！抽刀断水，水更流；酒入愁肠，愁更愁啊！哎呦我天哪，什么味儿？我拿真心待红颜，为什么换来的，却是他一次一次的背叛？这是要唱啊？哭呢还是乐呢？哎呦，真是啊！我本将心照明月，岂知明月照沟渠呀！哎呦我天，这眼泪！9000岁，来，喝了就好了，快干了，我们等着你呢，快！哎，喝了就好。9000岁，俗话说得好，一醉解千愁。你多喝2杯不就不愁了吗？对，喝醉就不愁了啊！好，说得好，一醉解千愁。对，来，快，喝，干呢！你怎么又不喝了？不想喝了。你不想喝不行啊，都倒上了，多好的酒，快喝呀！对，勇敢点。来，一会儿我捏着鼻子，你喝一口，啊？干了。喝。不喝。不是，你这逗我们玩呢？快喝呀！杯子太小了，我想换个大杯子喝。哎呀，
下辈子就别换了，要不拿酒壶，拿酒壶。哎，对，别拿杯子，这多痛快！来，拿着壶，来，9000岁，来，壶，来对嘴儿，嘬，哎，来，试看看。你陪我喝。我哪会喝酒啊？我不能喝酒。你不喝，我也不喝。行，那我陪你喝。9000岁，待会儿咱们这样啊，咱俩喝完以后啊，他再来个助兴的，胸口碎大石，绝对刺激啊！不醉不归。好，你先干，我随意。干，喝。我也喝。好，痛快，真痛快，痛。早点倒，我也不至于喝一壶酒啊。赶紧，拿钥匙。嘘，快。来，这儿呢。9000岁。来，行不了。无名兄，我叶红影对天立誓，一定要为你报仇，绝不能让你就这么走了。糟了，钥匙！岂有此理！来人！这可是我师傅送我的什信物。么记性啊！自己藏的东西居然找不着，白费了半个时辰了。赶紧的，快点！行了，我肚子难受极了，我这一天拉多少遍了啊！哎呦，我受不了了，我受不了！哎呦，别提后边啊！行吗？怎么样？不行，我现在必须找个地方痛快。不行，咱们出去再痛快吧。不行，万一在天上痛快了，地下人受得了吗？哎呀，我求你了。那我给你找个地儿，走。快点，好了！把那2个狗贼给我拿下，碎尸万段！赶紧跑吧！咱们就没命了！姐夫，师兄，叶红影，快走，我来断后。好。
不就是那个铁手臂的怪物吗？真的是他，大师兄，他的步子可怪。他就是那个雪刀。对，雪刀。他就是雪刀。这个人的背影怎么那么熟悉啊？啊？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我的背影你熟悉，这不奇怪。二师弟，江有北，久违了叶红影。我以为你断了一只手之后会明白一些道理，却没想到你不思悔改，投靠了魏忠贤，甘心情愿当他的杀人工具。你没有资格说我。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那个人应该是你的义父，你也替他杀了不少人吧？那是因为我当。受死！干什么？告诉我，我没有破绽。二师弟，回头吧，别再逼我，我已经回不了头了。杀了我！杀了我！杀了我！毕竟你还是我的二师弟。师父当年立下的门规，第一条就是不准同门相残，我必须遵守他的遗训。为什么我永远赢不了你？为什么我永远比不过你？我不服！因为我从未想过赢，更不想跟你争什么。我一直把你和其他的师兄弟当成自己的亲兄弟一样看待。我不信，我不信，信不信随你。最后听我一句话：悬崖勒马，回头是岸，天理昭昭。若是你再执迷不悔，就算我不杀你，你也难逃天理的制裁。好自为之。叶红影，你回来！叶红影，你别走！我没输，我要打赢你！我要打赢你！我不服！我不服！叶红影，早晚有一天，我要让你像狗一样跪在我的面前，求我饶了你，像狗一样。我让你像狗一样跪在我的面前，叶红影。雪道，你就是命中注定，这辈子你就是叶红影手下败将。认命吧，你赢不了他的。我不认命，我也不服气。长工，再给我加上一条铁臂，再教我绝世武功，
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机会？我已经给过你了，是你自己没把握住。上一回我为你装了一条铁臂，可你今天还是输给了叶红影。这一回我及时帮你把铁臂安回去，你还是赢不了他的。我知道了，我输给他，是因为我只有一条铁臂。血刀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求你，帮我。好，我成全你。什么？叶红影跑了？连你那个血刀也没有制服他？启禀9000岁，这个血刀其实就是叶红影的师弟。卑职精心的训练他，就是为了让他对付叶红影。可是没想到，他还是输在叶红影剑下。看来，如今的叶红影已经很难对付了。如果他再被孙伯瑜利用和9000岁作对，那本座不会给他这个机会的。立刻调集人马，把孙伯瑜的家给我抄了。孙伯瑜？可是如果这件事情惊动了皇上，那顾不了那么多了。还有，一旦抓到孙伯瑜，立刻就地正法，满门抄斩，不留任何活口。到时候，就是皇上怪罪下来，那也是死无对证。哼哼，想扳倒本座，妄想！卑职明白了。快！让开！快！果然是皇冠和龙袍，这个魏忠贤简直是大逆不道。我本来想进千岁府，找魏忠贤了结我们之间的新仇旧恨，没想到居然碰到了尚妃和爱弟，多亏他们发现了这个天大的秘密。哎，就是啊，为了这个秘密，我跟我相公差点把命都给送了，差点把肠子拉出来。马尚飞，这回你可立了大功了。有了这个皇冠和龙袍，魏忠贤他必死无疑。姑父，你赶紧拿着这些东西到皇上面前奏他一本。好，我这就进宫面圣，向皇上禀明一切。对，他们现在已经有所防备，大人还是尽快进宫。不好了，老爷，门外来了好多的官兵，看样子是冲咱们来的啊！好个魏忠贤，真是欺人太甚！我去跟他拼了！姑父，万万不可，敌强我弱，不能轻举妄动。对，冬青姑娘说的对，好汉不吃眼前亏，咱们还是跑吧。冬青，你们保护大人和夫人，我冲出去。哎，姐夫，别冲动，前门已经被官兵堵上了，怎么跑啊？没关系，走后门。逃得了一时，躲不了一世。本座要他插翅难飞。李飞短在，立刻备轿。我就不信，没人能够收拾他们。是。咦？你是谁呀？这个球是你的吗？是啊。他怎么跑到我们家院子里了？还给你吧。告诉公公，喜欢这个藤球吗？喜欢。好，你要是喜欢的话，就不用还给我了。公公把它送给你，好不好啊？谢谢公公。哎，好，来，哎，抛一个，高不高？高。那好玩吗？好玩。再抛一个。等等。玉莲，你看他们爷孙俩玩得多开心呢。娘，公公对我可好了，还送给我一个小球玩呢。玉莲啊，
我大老远的跑来看你们一家子，你不请我进屋喝杯茶吗？请。给我啊。哎呀，你看这幅山水画，画得多好啊！玉莲，你和本座一起来鉴赏鉴赏，如何呀？民女不懂字画，不敢乱讲。本座来的时候路过字画摊儿，看见这样一幅山水画，画的那是神采飞扬啊！买下来以后才知道，作画的书生叫林墨竹。玉莲，你的相公还真是才华出众啊，天生的巧手啊！不过像这样一双巧手，万一哪天被人砍了去，可就再也画不出这么好的东西了，那是不是很可惜呀？我知道，雨莲未能完成您交代的事情，请您尽管降罪雨莲，不要为难他们，求求您了，9000岁。玉莲啊，本座。当初买下这座宅子，本想是跟你姑父夏天的时候来这儿避暑的，真没想到，今日成了咱们的避难之所了。姑姑，你也累了，早点去休息吧。晴儿，听姑姑的话，你该早点去歇息。姑姑，我不累，厅里还有一大堆人等着我去议事呢。刚才听你说，这一路上出生入死，到处奔波，好不容易到家了，先歇歇再说吧。不，我歇息不了。你想想看，我们杨家上下这么多条冤魂，这个大仇不报，晴儿怎么能歇息呢？再说了，就算不为了杨家报仇，除去这些阉党，也可以为天下的忠臣义士讨个公道。你的脾气啊，太像你父亲了。我知道说什么也没用了，这杨家就剩下我们2个人了。我和你姑父呢，膝下又没个一儿半女的，你就是姑姑的女儿。姑姑要你答应，一定要好好的保重自己，千万别让我这个白发人送黑发人，好吗？姑姑，答应姑姑。孙伯瑜那个老匹夫对本座恨之入骨，这次拿到了对本座不利的证据，一定不会放过我的。明日他一定会入宫面圣，告本座的状。李飞暖，
立刻传话给御林军统领谭坤凤，要他明日挑选200名亲信的兵员，留守东华门，闲杂人等一律想发支走。卑职遵命。还要告诉谭坤凤，明日东华门外不能有任何动静，绝不准派兵出城平乱。就算真的有人擅闯皇城，也不得出手阻拦，一定要等到所有的反贼全部进入城中，方可动手抓人。9000岁圣意，卑职一定照办。只是，为什么要让叶红影那些人进入皇城？卑职实在不明白9000岁的用意。本座不得不做好万全的应对之策啊。9000岁的意思是说，怕纪雨莲会抗命？不，本座对纪雨莲太了解了。为了他的相公和孩子，明天他不敢抗命。那9000岁您还有什么可以担心的呢？作为一个女人，一旦身为人妻，身为人母，心中就自然会有挂碍，就不能心无旁骛。卑职明白。你明白？纪雨莲一旦简直是目无王法，无法无天。他就是无法无天，目无王法。他要是有王法，他当初也不敢学习东林书院了。我家老太爷还是3朝老臣，翰林大学士呢。刚才我回头看了一眼，有好多官兵，太可怕了。别害怕，小少爷，咱们现在安全了。啊，人愿，你放心，只要有我在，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的。英雄哥哥，刚才我看到那么多官兵，我就想起了东林书院的事，想起了我爷爷。只怪我当初是非不分。哎呀，姐夫，你别太自责了，这件事情又不怪你，要怪就怪魏忠贤那个老太监，所有的事情都是他一手造成的，你顶多算个帮凶而已。曾爱弟啊，你给我闭嘴！你说话语气真像你爹，以后会说，不会说别瞎说。明日一早，我一定入宫面圣，把魏忠贤私藏龙袍的罪状向皇上禀明，非把这个狗贼告倒不可。可是孙大人，这魏忠贤绝非等闲之辈，他们一定布下了层层埋伏，不会让你轻易进宫的。姑父，明天我来护送姑父进宫。啊，你去啊？冬青姑娘，那太危险了。我已经想好了，由我来护送姑父，一来可以保护他的安全，二来我可以亲口向皇上说明魏忠贤是如何残害忠良的。那姐姐，我跟你一块儿去吧。我要把坏人害死我爷爷和害死花姨的事都告诉皇上。不可以，人愿，太危险了。冬青姐，我陪你出生入死那么多回，这一把我陪你努了。冬青姑娘，既然你不怕死，那我就陪你努一把，大不了咱们俩做一对亡命鸳鸯啊！啊？那我怎么办呀？谁跟我做鸳鸯去啊？这个事儿别嘻嘻哈哈、打打闹闹的。那就这样，孙大人，明天我和冬青姑娘陪你一起去。卑职尚有一事不明，9000岁为何如此肯定孙伯与叶红影那些人一定会从东华门进入皇城呢？你有所不知，东华门的守城木正孙叔勇是孙伯瑜的本家堂弟，所以本座断定，孙伯瑜为了掩人耳目，明日一定会选择从东华门入宫。9000岁真是神机妙算，洞察秋毫。不过
单凭御林军很难抓住叶红影。咱们手中还有谁堪称是叶红影的对手呢？启禀9000岁，卑职想带着您去见一个人。哦，好了，都别说了。明日我来护送孙大人进宫。我最了解魏忠贤，他一定会派出一流的高手在半路截杀孙大人。我随他多年，我最清楚该怎么对付他。那明天我们一起去吧。不，你不能去，你要留下来。为什么？明日一去，生死难料。这里只有你和艾弟见过袁崇焕将军。明日要是我们告不能出半点差错。这不是血刀吗？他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可以说是，也可以说不是，因为再过些时辰，他将脱胎换骨，成为一把新刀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你说他双臂已断，成了废人，如何为本座效力？启禀9000岁，这是卑职用破布子、麻樱草、丹顶红一共18种毒药熬炼而成的洗髓汤，要不了3个时辰，就可以让他身上的伤口痊愈，成为金刚不坏之身，武功内力也将大大提高。那我明白了，他恨叶红影。对，仇恨可以让一个人变得无所不为，也只有仇恨才能把人变成一把无坚不摧的利剑。那些自以为是的反贼，本座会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。我不在你身边的时候，一定要记住了啊！每天晚上必须洗手、洗脸、洗脚。啊，还有就是自己脱衣服的时候，把那袜子和衣服一定要分开放。你那臭脚丫子把衣服都熏臭了啊！啊，对了，我不在身边最重要的就是，如果发生了什么危险，扭头就跑，千万别逞强，啊！飞哥，谢谢你。啊，飞哥，谁是飞哥？你呀。你怎么还谢我呀，小少爷？哎，你以后就别叫我小少爷了啊，和大家一样，就叫我人愿吧。从小到大，都是你在我身边照顾我、伺候我的，谢谢你。小少爷，你看你说什么呢？谢什么呀？照顾你、伺候你那是应该的，我是你的下人。不，你不是下人，你是最疼我的马上飞哥。我知道你对我好，但是我以前老骂你、欺负你，把你当下人使唤。哎呀，真的对不起，你别生气，求你原谅我好吗？看你说的什么呀？我生什么气啊？有什么原谅不原谅的？小少爷，其实只要你知道我真心对你好，真心疼你，就够了。哎呀，你叫我人怨，可一下子改不过来呀。你明明知道和英雄哥哥他们一块进宫是很危险的事，但是你为了替我爷爷讨回公道，
你还是勇敢的去了。你知道吗？我好担心你。小少爷，你不是老骂我吗？说我是祸害活千年，我就是那祸害，不怕，肯定没问题。我走了，睡觉去啊。可是我舍不得你啊。小少爷，不，人愿，人愿，从小我就看着你长大。你要说心里话，其实我也挺舍不得你的。那衣服我就给你放那儿了啊。你就记住一句话，我不在你身边的时候，一定照顾好自己，啊。我不会照顾自己，我就要飞哥照顾。你一定要答应我，一定要平安回来照顾我。小帅，只要你不嫌弃我马上飞，我以后照顾你一辈子都行。飞哥，小帅，不，谁呀？求来的平安符，明天你带着。我只信自己，从不信佛。可这是我的心意，我担心。如果明天我真的回不来，那也是我罪有应得。我只有用我自己的鲜血去洗清我满身的罪孽。你也实心悔改，就不要再说这样的话了。实心悔改，并不代表我没有犯过错。我现在只能尽力弥补。你知道吗？你真的回来了。我不明白你的意思。我以前的红影哥哥真的回来了。冬青，如果明天以后我们再也见不到对方，你最想对我说什么？如果真是那样，我会把想说的话永远埋在心里。我现在只想好好看着你。真希望这一晚永远不会天亮。我若不肯听命于魏忠贤，他便会将蛋蛋、相公抓进东厂。一旦进了东厂大牢，相公和蛋蛋就会受尽各种酷刑和折磨。我怎么能忍心让相公和孩子遭受那种生不如死的痛苦呢？可是我的对手太强了，神机营一流的杀手。若想战胜这个敌人，就必须心中没有半点挂碍，全力以赴。但是，我怎么能不惦记我的相公和蛋蛋呢？
丹丹乖，来，待会儿啊，等爹来了一起吃。爹，哎，我和娘等着你一起吃早饭呢。丹丹乖，自己吃啊。今天天好，爹要早点出摊了。不急这一时半会儿的，过来陪陪孩子吧，别让他失望。好，那爹啊，陪着丹丹一块儿吃。哎，来，好烫。娘为您。娘做的豆浆真好喝。好喝就多喝点儿。这么丰盛的早餐啊，今天是什么特别的日子吗？我只想一家人围在一起，开开心心的吃顿饭。我们平时不开心吗？娘，你怎么哭了？玉莲，怎么了？刚才不还说要开开心心的吃顿饭吗？怎么难过了？因为这是我们在一起吃的最后一顿饭。什么？娘，我好困。丹丹，丹丹，丹丹怎么了？丹丹，丹丹，丹丹哪儿不舒服了？丹丹，不要再叫了。再叫，丹丹也不会再醒了。他永远都不会再醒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丹丹，一路走好。如果有来生，记得千万别再做娘的女儿。怎么回事？玉莲，快告诉我，这怎么回事？我在豆浆里掺了避药霜。什么？避药霜？你说，你给我们下毒？老爷，当心啊！别送了，回去吧。飞哥，别忘了你答应我的事。放心吧，小少爷，我记住了。艾迪，求你件事儿，替我照顾好小少爷，好好保重你自己。相公。这到底是为什么？我主，我是9000岁的杀手。你说什么？10年，我隐瞒了10年了。我以为我能永远这么隐瞒下去，我以为我能永远过着幸福无忧的平淡生活。可是，我错了，我还是摆脱不了命运的摆布。9000岁，要我去劫杀一名朝廷命官，我若是不答应，他就会把你和孩子抓进东厂大牢，我怎么忍心看着你们忍受生不如死的痛苦？就算这一切是真的，
跟丹丹的死又有什么关系？对不起，墨竹。今生债，来生还。你放心，我完成了差事，会立刻到九泉之下跟你和孩子见面的。我们一家又能团圆了。艾迪姐，我真是搞不懂你，为什么马上飞在你眼里永远都是那么好啊？等你长大了，你就会明白的。当你喜欢一个人的时候，他所有的缺点都会变成优点的。可是比马上飞好的男人多的是，你干嘛这么死心眼呢？这你就不懂了，这叫萝卜青菜各有所爱。马上飞顶了天也就是个大番薯，番薯多好啊，番薯多可爱呀，肥嘟嘟的，我喜欢。真受不了你。艾迪姐，你看那个人。哎呀，这个河滩上洗衣服的、捞鱼的人多了去了，有什么好看？哎呀，不是，是那个大嫂子救过英雄哥哥的那个。还真的是他，他还救过冬青姐呢。他干嘛跑那么急呀？手里还拿着刀呢。就是。是不是他们家出什么事儿了？对了，这个地方离他住的地方不远，要不然咱们过去看看吧。毕竟他是英雄哥哥和姐姐的救命恩人。行，要不咱们叫上冬青姐，她主意多，咱们一起去看看。好。大师兄，师傅教会了我想飞就飞，还在我的点穴功夫里融进了他的剑法。只可惜啊，没给我的功夫取个名字。哎，你帮我的功夫取个名字吧，最好能像你那个惊涛霹浪一样，听着别人就害怕。叫离宫脱险，你看如何？离宫脱险，什么意思啊？虽然说你的轻功不错，但就是有点时灵时不灵，好像一支离了宫脱了弦的剑一样。离宫脱弦，哎，有点意思啊，听着挺有劲儿。那以后你那个惊涛霹浪和我这个离宫脱弦就可以双剑合璧了。哎，二位大侠真会说笑啊！哦，对了，尚有一事，还需跟二位大侠商榷。大人客气了，大人请说。像那魏忠贤老奸巨猾，必然料到我们今天会进攻下皇上，参他一步。皇城内外肯定是明关暗卡，处处设防。老夫想，不如我们避过他的锋芒，等过了正午找机会再进攻。林公子，林公子，丹丹，丹丹。怎么叫不醒呢？他们怎么了？看样子，他们是中毒了。什么？他们中毒了？我们又不会医术，怎么办呀？他们像是中了碧瑶霜的毒。上次我们走的时候，林公子给过我一些解药。姐姐，那你赶紧给他们喂药，救救他们吧。一个人都没有，空荡荡的。越是安静，越有危险。
魏忠贤的爪牙耳目遍布皇城的里里外外，东华门的守城木城官是我本家兄弟，从这里进宫，一定不会走漏风声。大师兄，你看那是谁呀？阁下，可是孙伯瑜，孙大人？在下正是。请问，尊驾拦路，有何贵干？我真后悔，当初真不该救你。马尚飞，带孙大人离开，别忘了我们还有更重要的事。大师兄，我和你一起上吧。别说了，孙大人。